啊，你怎么会来？我已经没事了，我不痛了。你看我现在可以名正言顺的当兵，那多好啊！所以他左手最近骨折吗？我们不是说要一起结训吗？文熙，你放心啊，小武他很快就回来了，会跟我们一起结训的。他的心里一定感到很受创，素儿最听你的话，你一定要帮忙鼓励他。真的没办法回来了吗？